有一个紧急案件，需要你们7点钟到中医集合。啊！喂，师傅，你到了吗？下车！上车，上车！走！早上我们接到一个警方的一个报案，我们的同行法医死亡在办公室里。这个案子的一个核心问题就是这个法医什么时候死亡的？我觉得先从重点开始吧，还是先看尸表。先看尸表。对，瓶子上的血迹，这个是呕吐物吗？手腕上有一些血切串，这是什么呀？是发烧，发烧38度。其实送法医的遗体解剖在即。我们准备开始入骨。我第一次解剖尸体就是素颜，是小学同学。可以。